你收看的频道是 牛奶大师师师师台。 那我们现在就直接 往剧情的地方走。 方才明明 怎么这一刻 变成了如此景象。 要是霍殿哥哥愿意来帮忙就好了。乔装利用并若百姓，偷袭士兵，释放俘虏，这战术未免阴毒。他们这种无差别的攻击，根本是打算屠城。走，我们必须遏制更多的死伤。所以现在要怎么办？ 哦，直接打架。好，半蓝半夜，这里有我来应付，你们快带冲花大哥前往安全之处。飞行，谢谢你，你们务必小心，我们先去与帝君会合。嗯，啊，队友要换一下。 小心敌人自杀四攻击。哎，希望冲花大哥平安脱困才好。斑斓与斑夜定会保冲花大哥无恙，别担心。我换一个队友。 援护技能，好，就这样。这边应该只是打敌人就可以了。太好了，感谢神女，感谢星轮借我之力，让我又多救一人。飞星大哥，请听我说，星轮之力。 不该如此使用。兰香姑娘此言何意？这，我可是在做梦吗？兰香姐姐，你怎么了？多谢香蕉。抱歉，我不该多言的。当初我们的大树没救活，救了一个桃死。 桃死还很恨我们，救个屁呀！OK， 阻止！小心！
Nice.他是要自爆了。我刚不是开宝箱吗？开宝箱也有事啊。这是什么？又弄新轮之地了。飞星大哥，人之生死自有其命数，以星轮之力善感总是不妥。这是我唯一能为他们做的事，若有天罚，我成了便是光。飞星大哥，一定是丹羽玄黄的恩泽，我得好好去致谢才行。这边上面好像没什么东西。哎，有人了，好多人，好讨厌哦。必须阻止。
宝箱太多了吧。修山丹珠殿下，丹珠殿下，你的伤可无碍，这里交给我们，你先避至安全之处。不，我身为国主，怎能因伤退却？此番景况，殿下确实不宜示弱。只是，擒贼先擒王。云先生果真慧人，这些贼徒就交由你们处置。殿下放心，我等定不负所托。来吧。失礼了。会尽全力厮杀，莫非气血制造此方？哎，好像还有另外一边没走到哦。有人。边看，哎，这边还有东西，请回命药。好，要从上面绕。好，快完整了。那这边东西好多哦。还有啊。
雕虫小技。得罪了。请放下架。嗯，自爆了。哦，完成了。急。唐石，你在做什么？你怎么会在这里？是你，居然是你，唐石，你加入了气血。害得如此凄惨，若非有夫人帮助，大家早已横尸山野。冻结陶唐血脉项链，你难道忘了身为凤鸣君的骄傲？你没有资格替凤鸣君。你今日若要阻我，就先杀了我吧。石头，此人是你旧识？是，请不要伤他。嘿，哎，飞行这是个笨蛋。皇帝挡车，小心！请人帮忙，请多指教。哇，这攻击也太弱了吧！那先把旁边两个解决掉好了。坐几次？飞行绵薄之力是你吗？色批哦，螳臂挡车，切勿轻敌。开启的血阵，请多指教。小心！
雕虫小技。哦，万般皆法，越来越痛。剑鸣长空，柳慧。不要不要。哦，还以为很痛。我会守护到最后，请多指教。为什么会攻击两次？让我略尽绵薄之力。哼！人鱼刀马，不甘心！哦，好多招式啊！我不甘心。心从未变过，只是我实在无法相信，总是嚷着长大后要带大树与我一起去帝都当官的石头，竟会对自己的战友以血相拼。我长大以后一定要去帝都当官，和神将大义一起上战场杀敌。你们两个就放心跟着我吧，我桃石一定罩着你们。你还有脸提大树？大树就是你害死的！确实，我这条命是大树牺牲了自己换来的。正因为如此，我更要好好活着，活着才能实现我与大树的约定。我们说好要一起协助帝君平乱，安定九州。桃石，我的好兄弟，请你忆起曾决心为百姓谋福的初衷。我不再逃避降临在我身上的一切，希望你也一样。你从以前就只会说这些好听话，可恶！那是小景和霍大叔。怎么？丹羽玄黄？原来气血此番行动是要杀出守护东极的丹羽玄黄，我们必须快去阻止。灾祸的神灵，恐惧、绝望，凡人不需因为你们的爱嗔而承受这些。丹羽玄黄，妖女，我今日定要你伏诛圣手。夫人，我无碍。你们几个血誓继承，丹羽玄黄便交与你们了结。小景，霍大叔，快住手！
在先。是你，你这个凶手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你又要来祸害我们了吗？小姐，霍大叔，请你们不要伤害神灵。住口，住口！所有夺去大树的都得死，你和所有的神灵都应该消失。小姐，对不起，我不想伤害你们，停手吧。我不罢手，绝不罢手。不错，神灵既然要毁灭我们，我们就和他对抗到底。只要将所有神灵都消灭了，灾难自然就会消失，我们才能得到真正的平静。以我的鲜血起誓，以我的鲜血起誓。大叔，大叔，我一定要替你报仇。阿宝，你别怕，阿父来陪你了。神灵之上的混沌之水，将一切归于虚无。霍大叔，小姐，你不要忘记，是你和神灵取了我们的性命。难道神灵与神真的只能以仇恨为终结？不管我做什么都是徒劳无功吗？我已听说你虽为人，却是被神灵所养，希望神与人能回到天地分离前那时的相处。这个想法确实很天真，但是若非你的信念，相信我们今日也不会聚在此处。现在你想要放弃吗？还想要消沉多久？我不会放弃的，云兄，谢谢你。是夸父的声音，我们快去看看。好，这边先剪一段。